知道羞辱别人智商的人，我怎么可能喜欢他啊？以后走路小心点，再走歪了没人救你。好你个庄鱼！想知道我的答案吗？在我眼里，你活泼是个样子，耍小脾气是个样子，我去找别的小朋友玩好了。每个样子都是最美的。小美啊，你看谁来了？啊，我只是在帮他擦镜片哦。我们在。